那些痛我清清楚楚，我也知道你一定有难处，也想有个人能够去倾诉，努力的微笑，却笑出泪珠，知你坚强背后藏着孤独。你咋了？昨天糖了一块糖，没舌头吃，今天一块兽皮了。你擦哪儿了？我糖水壶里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到如今我才渐渐明白，一生的苦只有自己来挨，世间哪有什么真情永在，不过是所谓的合作愉快。人这一生没谁可以依赖，也别指望